我是吴耀杰，今天给您讲的成语叫做聘母离皇。聘母离皇说的什么？说的是战国时期秦穆公，秦穆公手下有一个下马高手叫伯乐，伯乐为很多的君王、帝王或是很高阶的大臣相过马，很多人都非常想要请他来帮自己相马，但是伯乐他也是人呢，他也会死啊，要是他死了，谁来帮那个主人相马？所以秦穆公就想到这个问题，就问伯乐说，伯乐，你有没有什么子女能够接替你这班儿呢，能够跟你一样帮我相马呢？伯乐一听，嘿，笑了说，主公啊，我的子女是没办法相马，但是我有一个朋友，这个朋友叫九方高，他比我年轻，相马的功力不输于我，您可以把他找来，让他为您相马。秦穆公一听，哎，好，那你就把这九方高找来吧。伯乐就把九方高找来，秦穆公一看见九方高，大宴款待，请他住高级宾馆，都是吃最好的，吃什么燕窝、鱼翅，是高级待遇。有一次，秦穆公把九方高找，说：“九方高，我想让你为我像一匹千里马，你看怎么样？”九方高说：“啊，主公，可以，但是你得给我几天的准备时间，再给我几个人，这样子我就能出发了。”秦穆公说：“好，就这样。”九方高准备了几天，带了几个人，出发了。一个月后，九方高回来，秦穆公问他，哎，九方高，马找着了吗？九方高说，主公，找着了。在哪儿呢？就在门外，我的那几个手下看着。哦，秦穆公高兴，问九方高，哎，九方高，这马长什么样子？九方高想了想，说：“啊，这马长得是黄色的，是匹雌马。你赶快带我去看看。”于是九方高带着秦穆公出了城门。秦穆公一看这匹马，呆了。为什么？这马跟九方高叙述的不一样。这马是匹雄马，而且是黑色的。秦穆公一看，哎呦，伯乐，你坑我，你给我找着什么人啊？这最色盲吧他。但是秦穆公不能输，请九方高回去了。隔天把伯乐找来抱怨了一顿，就跟他说，伯乐，你给我找着什么人？相马高手啊，九方高，什么相马高手，这是色盲吧他。陛下，为何您说出此言呢？秦穆公就把这一段事跟伯乐说了。伯乐一听，陛下，可以请您把这马带过来给我看看。啊，秦穆公叫人把这匹马带上，伯乐一看，恭喜主公，贺喜主公，喜从何来？哦，这九方高他的能耐比我高，哦，比你高，色盲就比你高，那我找一瞎子是更好。主公不是这意思，这九方高他看马，他不看外表，只看内在，他看到了马的能力，这样子的人已经达到了相马界的最高境界，他比我高啊。秦穆公一听，他还有理了，后来叫人一测验着，果真千里马。后来聘母离皇
这个成语就传下来了。聘母就是说公母的意思，梨就是说黑色，黄就是说黄色。聘母梨黄说的就是看人看物不能看外表，只能看内在。好了，这集的大话成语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